机拜托一下杨幂医院。我这是新车哦，今天跑头一趟。你不要睡在我车上哦。不会，我不会，我不会睡在你车子里面。对不起。我叫你把你回来吧，该打你多了。阿妹，我花时间了，拜托你了。你过你干嘛出去搞事情啊？我后边有几个大巴肚啊，要飞啦。啊，你为什么发大火？哎，我不会去了。骨头回去啦！太离谱了你！新驾照。你的工作会不会很辛苦啊？你想嘞？开罚单给你这种人怎么会辛苦？这是我的乐趣。真的、啊？开罚单给我，是你的乐趣啊！